看起来好像番薯哎。今天呢，你们是要接受真假食物挑战。真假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假的食物是捏捏乐，真的食物是真的食物。好，我要介绍我们的小小助理、小厨师 Jenna。大家好，我是珍珠周琦。好，这里有我们的厨师以及还有客人。这次挑战呢，就是如果谁抽到年年乐，就是送给他。可是抽到食物可以吃食物哎。我想要抽食物。对啦，无论抽到什么一定要吃哦。抽到假的就不要吃，就是玩那个捏捏乐就可以了。好，接着我们去准备吧。小心拿哦。哎，上桌子了。你们可以先选择你要左边的还是右边的。我们左边的。左边的。好，你们就猜拳决定吧。好，剪刀石头布。布剪刀布。哎布布布。哦耶，终于可以决胜负了。这里呢要选这个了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一二三，打开吧。捏捏了，好，捏捏看这个捏捏了吧。哦，这个不是吃的。可是有没有香味？臭味。臭味。臭味呀，咋样？有点黏黏的这个捏捏了。咦，黏黏的。可以捏。我恢复得很好快啊，这个。现在有两盘，走 N 选吧。准备，一、二、三。我这是假的。耶！我喜欢蛋糕，刚刚我吃了一个面包，那个也滚。像不像真的？不像真的。他太想吃九燕的蛋糕。好吃哦！好不容易啊！哇，好像蜗牛一样，好慢哦。好像蜗牛。好，这一次 Jonathan 选吧。二一二三，我是火锅，好大只，好可爱哦。我刚刚想到，哈哈哈哈哈，我想到会这么大，我是真的想打。哇，推它好快，像不像？哇，里面的感觉看起来好像番薯哎。我吃了，你也要吃这个？好小口哦。这个很甜，很甜，这个很甜。哎呀，姐，那也说甜啊？为什么只有你的嘴巴是酸呢？他们喜
好大一口哦。现在是左岸选，好，我这个，一二三，不可以，我这是真的，好可爱的花生哦，我这是真的花生，我要吃这个，每一个都要吃，现在真的是最爱吃东西了，那这些是他的酬劳哦，那这是大花生。哦，这个也是很快。哦。我想吃电脑，好吃，好吃哦。好厉害。好像喂鳄鱼一样啊。好，我们又来了，走了。好。预备，一二三，打开。没，我没有。为什么你没有呢？是因为，哈哈哈哈哈。那文是真的，那文是真的。姐姐，你满意你的西瓜吗？满意。哇，你连皮也吃掉去了。你好看呢。坐那等了很久，还迫不及待了。哎呦呦，接纳的，走了是走远的。我这，那就你的，那就走了是。确定吗？确定。打开。我真的饭，假的饭了。我真的，真的妈妈就吃完了。那也要啊！我也要吃冰淇淋。我的这个饭好可爱哦。好，我们要看看了吧。我准备了一碗饭。太恐怖了，这个小厨师。哎呀，差点就可以成功了。你要成功怎么站起来，对吗？对呀。一二三。哎呀！哎呀！看能不能站起来呢？这什么？哎，可以耶！哇，见到成功。妹妹说这个是真的，这个是假的，我们就看看妹妹，妹妹猜对了吗？对啊，我们就打开吧，一、二、三，我真的，哎，眼睛大了，看他的眼睛大了，那爷爷是假，我才是真的，现在真假面包。有人说的扁扁的，爸爸。扁。哦。你看，好像毛虫哦。哦。啾。哎。现在你干嘛？喵。哇，好大一口哦。他又到我开工了，开工，小厨师，现在是左岸选择，你就选那个吧，我就选这个，好了，妹妹，我要看你这次直觉准不准哦，你觉得哪一个是真的，哪一个是假的？真的，
贝，等等，哎呀，想这样你们猜猜哪个是真的？哎，刚刚妹妹猜对了，妹妹猜对了，哦，妹妹你厉害了，妹妹要舔。回去，哈哈哈哈哈，第一次喊说回去啊，收走，哈哈哈哈哈，我厉害，这个是最后一份的料理，一二三，打开，我的冰淇淋，哇，你家的冰淇淋好像哦，好像哦，你看这是很像真的冰淇淋一样哦。哦，好像很好吃的样子哎。阿爹，我以为这个是假的。你以为这个是假的吗？好冰。刚刚的真假食物大挑战，你们最喜欢开到哪一个呢？巧克力，巧克力。先呢？啊？巧克力，你也是巧克力。那你们呢？你们可以留言告诉我们，我们每个星期二和星期五都会出新的影片。拜拜，下次再见喽！拜拜。拜拜。你要穿件衣服。